谁家他妈拍婚纱照自己呀、啊？我都乐意。啊，妈妈，能点东北姑娘说话有多彪悍？这位是蛇妹。都有个朋友，我也不装假了，头回认识，干一个。令郎的胸大肌为何如此发达呀？胖的。Nice。亲爱的，晚上吃什么呀？虾吗？啥？虾呀。不是，是虾呀。你再说一遍。是，本来就是虾。虾是虾呀。啊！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什么问题啊？就咱俩以后结婚了之后，你怎么处理婆媳关系？干就完了，又不是我亲妈，我亲妈我都干呢。Oh my god！天他妈喝点逼酒，你就叫我代驾呗！他妈老让我接你啊，省那几个逼子儿，我这他妈还得调个座。不是，你要给方向盘喂奶呀？滚他妈犊子！老弟，相亲三要素。咋这么絮的呢？背一遍，你别等会儿忘了。坐姿、神态，纯拿着别嘚儿喝的。主题思想。文雅。好嘞，文雅一下。你一会儿再说吧，闹腾。喜欢吗，老弟？帅，那你喜欢啥样女的？温柔体贴、小家碧玉的。操！那哥说了啊，说，我老妹儿是大葱蘸酱，我老妹儿有对象，我老妹儿喝酒贼他妈有量，我老妹儿有对象。操！可录着像了啊！你今天要是敢家暴我，我都起诉你，我都要拿起法律的武器保护我自己，我要把你送进监狱里。哎，脱衣服干嘛呀？起诉去，起诉去！不起诉了，不起诉了。下一个。看着没？这个是我媳妇儿，长相也可以吧，身材也可以，但是只要她一说话，马桂芬啊，那好吗？直接躺那，你就躺那就行。老弟啊，老弟啊！啊！我操！我操！谁呀？你不老说你缺男人吗？那你不能给我送床了呀？啥意思？睡相啊？那啥，姐夫？嫌我丑？不是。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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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哥，刮胡刀跟我要来。大呀，二十啊？咋的，嫌我小啊？姐姐不嫌弟弟小，弟弟也别嫌姐姐老。你别玩游戏了呗，姐姐给你变个魔术。行，我要是猜对了，你就当我男朋友。行啊，是不是这个？是。一天玩了呗，姐姐问你个问题。问吧。是游戏好还是姐姐好？游戏好。行，你打游戏，姐姐打你。结婚能不要孩子不？行，那你扛揍不？这两步道走，我都服了。哥，完了！啊、什么玩意儿？哥完了完了的，哥活好好，哥没完呢。这回香那个又他妈黄了，那不正常吗？你别他妈等我乖你啊！操！这把用啥呀，袁总？他说聊聊，我说行。他说吃饭，我说行。我说喝点，他说行。喝半道，他说不行。我说男人不能说不行，他急了，说对。完了，喝多了。他妈给他接医院洗胃去了，这不就看着他妈了吗？我就问他妈说：“姨，我行吗？”他妈说：“你不行。” Nice 啊，哥领你去个好地方。哪儿啊？云南、大理、海南、三亚。老弟啊，喂，你妈的！谁是我的心？哦，
小弟们，等着姐把苞米卖完。姐领你们就是潇洒，就是挥霍。干啥呀？让我停这儿啊！癞蛤蟆跳悬崖，硬装蝙蝠侠呀！你是驾驶员，你不是飞行员。咋的了？我开的也不快呀。那是快不快的问题吗？你路怒，你这一道是骂骂咧咧的，你这在这说脱口秀呢？是姐，那也不赖我呀，这帮人不好开车呀。妈，他们不好开车，就你开的好。我考驾驶证的时候，那都满分过的。给你奖学金了，那考满分，驾校把学位退给你了。你上学还打过硕百呢，你不现在照样没班上吗？不，那你说，那刚才那个骑电瓶车的，噌一下就窜出来了，那多吓人呐！那亡命徒啊！你可真是喝猫奶长大的，不是一般虎。他亡命徒，你跟他较什么劲啊？直行是爷爷，左拐是爸爸，右拐是儿子，掉头是孙子。横穿马路的那些电瓶车都是你祖宗。老弟，你记住，但凡你坐在这驾驶位上啊，你就把你的脾气收一收。你路怒之前，你摸摸你自己的挎兜，就道上走那些哪个是你能养得起的啊？啊！知道了。Nice， 瞎呀！我开车门子你没看见呢？你跟我说话呢？啊、我瞎？你开车门之前不看后视镜啊？你鼻子上面那俩眼是喘气儿的啊？你撞的我，你怎么跟我说话呢？哎呀妈，这小丫头还挺厉害。行了啊，大哥还有事儿呢，就不跟你说了啊。你跟谁俩大哥大哥呢？你跟我唠社会嗑呢？还大哥？我给你点关注呗。做人低调点，你撞的我，你知不知道？说句不好听的话，你今天这没给我撞坏了，你要是给我撞坏了，我受的是伤，你要的是命，知不知道？哎呦我的妈！Nice。我刚铺的床单，这家伙。哎呀妈！你说老弟这彩礼得多钱呢？咋不得20万呢？妈，他能值20？我怎么咋不值20呢？我说给人家。妈，你别这么埋汰人家。主要妈看你这样真够呛啊，我哪儿不行啊？你看你都胖啥样了？我这是唯一胖，男人都得意这样的。你快拉倒吧，你这裤子都锃裂纹了都。哼，谁要给我拿下了，我就给他包了，就搁家待着，吃喝玩，我再给他生8个大胖小子，我就不信我能没人要。看这样20万真够呛啊。加大药量50。哼，习惯了要么。哥哥哥哥，完了，又有一个受害者出现了。别他妈放屁，他只是沉醉于我的美丽。怎么唠上的说？人家是网友见面，你这是网络诈骗呢，老弟呀、啊！操。你本人跟照片差距不大呀？他不说他1.8米吗？穿鞋。哎，你怎么不说话呢？嗓子卡痰了。这回好了。你咋的了？啊，我那可能应该是罐上了。那个没啥事，我就先走了。没事儿，我也罐上。啊？最好的朋友出去玩。下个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。走，我票呢？现在都高科技，手机就行，都不用纸质的了，这都过时了。为啥你有啊？哥，对，哥也过时了，整明白那玩意儿。安检肯定。人说没票不让进。那对呀，那没票能让你进吗？你这傻孩子。那我票呢？你票你问我。你没有买啊？我这自己买的。完了，你那啥，哥必须教你点事儿。你那车开的太晃悠了，我这一道都没睡着觉。我跟完了，我走了。我站那儿不老了。你最好别回了，我告诉你，风里雨里，唐僧等你啊。Nice。朝我扔泥巴，我就拿泥巴去种它。
去？我上班，你去去。都小孩玩，真那么幼稚。行，那咱哥仨去呗就。行。其实吧，我平时也是个电竞女孩。哥，这给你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拿着嘛。哥哥你好厉害，好棒啊！爸，我你快来帮帮我们哥。操！你看我早干的啊！你我全都有，水里火里不会回头。哼！操！路见不平一声吼。工作是什么呀？我现实没有班，帮家看看店。那你这个收入呢？每个月带干不干能整到一百。我要试一下。怎么样老弟，行不行啊？妈的，心动的感觉。得慢慢处的，这玩意儿也不一天事儿，是不是哥们？是。完，但用哥说好啊，不带退货的啊。哎、不能哥，退行。来吧哥们，这大事已定，你给我好好教，我给你好好处，我干了你随意啊。喂妈，哎，着火了！哎，哥们儿，着火了！哎，啊！哎，操！来玩儿！哎，哥哥，等我，我马上到了。哎，你好厉害呀，哥哥！你带我飞吗？哎，你怎么这么厉害呀？恶心！你他妈的！哥哥，结婚呢？你何苦当舔狗？这小宝贝儿，谁看谁不迷糊。嗯。迷糊，我脚臭。嗯，真臭！你闻闻，擦香。嗯，你怎么闻闻？我没你俩闹笑，你闻闻真香，快点的。嗯啊，香。妈了个！这大宝贝儿，谁丑谁不迷糊。